Hello，大家好啊，我是刘二手。那个上回说到我在马哥红了46W，真的是怎么讲呢？我跟各位这么说吧，这个奇迹每天有，而且奇迹会发生在每一个人身上。只要你去，它总有一天它会出现奇迹，或者说总会有一次奇迹让你赶上。就是这个奇迹是什么呢？就是以小博大啊！之前这个奇迹太多了啊！我知道的有带 7K，就是7000块钱，最后红到了1900多个 W，就将近2000个 W 的，就是不到一个 W 的本儿，红到2000多个 W 啊！虽然说这位大哥最后也就是全都黑回去了，但是呢，咱们这不是重点，重点我说的那句话就是奇迹永远存在，奇迹每天存在。啊，奇迹会发生在每一个人身上，反正最起码能到轮到你身上一次吧。只要你肯去玩的话，啊，当然我不是说鼓励大家去玩，就是说我见过的，我自己的经历也好，我周围接触的这些红蓝战士也好，他们都经历过奇迹。哈哈，行吧，那接着说吧。然后上回红到那些米儿呢，我就在那个泳池那儿休息了一会儿。然后盘算着这点钱怎么花啊？因为东子帮我转到卡上了。因为这个怎么说呢？东子他不仅负责洗码啊，然后还负责这个帮人去转钱啊。就比如说，他转一笔，他也能不少挣的啊。他这个当时的汇率是8.1啊，就是810块钱人民币换1000块钱。港币，啊，你买的时候呢，差不多是按810买1000块钱港币。等你红了米之后，说帮我把这个钱转回内地，他是按照7.9，啊，就是1000块钱港币，他给你转回去790块钱人民币，中间呢有这两个点的这个差，啊，这也就是说，差不多1万块钱港币，他能挣200块钱人民币的这个利润差，就这个汇率差，啊。那1万挣200，10万挣2000，我46个 W，对吧？那就是差不多，不到1万挣200，那差不多92个 W 啊，不是9.2，0.92个 W，就是9200块钱啊，就这一笔啊，就换这一笔账，他就。9200块钱，那他还帮我一个人弄啊？你想他那每天接触的各种大客小客的多了去了，他光一天到晚的帮人转一笔钱，他能挣多少？对吧？都不算是马良钱，所以说，为什么那会儿马可仕做城里头有这么一句台词儿，叫“只要你不去玩红蓝，每一个爹妈仔都可以当老板”，真的就是这样。那些你在真正鼎盛时期的时候，就是2010几年那会儿的时候。一个爹妈仔，一个月挣几百甚至上千 W 啊，都是有可能的。可能你吃准了一个大客，这一个月你从这大客身上就能挣到一套那个珠海的海景别墅啊，真的就是这样，一个月就买房，一个月挣个300多万就买房了，就在珠海你就买房了啊。然后当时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后来这个时候呢，我就迫不及待了啊，就回北京了啊。就为什么呢？因为我得回去张牙舞爪去啊。因为人都是那么一步一步走过来的嘛。就是你在第一次红了大米的时候，对吧？你那种兴奋的心情，你那种想法是跟别人不一样的。因为之前我一直是，你想家里头连给孩子买个玩具都买不起了，哈，500块钱。差不多这么大个儿的一个那个电动小汽车，就是那种这么小的一个小的敞篷跑车，啊，就是孩子就是在3岁以内的孩子正好能坐进去，然后充电充好电能开的那种小车，500块钱那会儿卖都买不起啊，这一下手里头呢有40多个 W 了啊，回去之后呢噼里啪啦该买一番全都买啊，给老婆孩子全都安排明白了啊，然后那个。因为这一次这个读本是3W，这是
托了少影哥的福啊，我挣到的。后来回去呢，我就是说打算请他吃顿饭啊，就是红了米儿，咱们吃水不忘挖井人嘛。然后我跟他说，就说你就上你们家那附近那儿啊，垡头附近找最好的餐厅啊，去那个吃，咱就吃一顿去，我请客。然后他当时呢说行，结果到了地方一看还是温馨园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当时少永哥勤工俭学的时候啊，他有一段就是说，因为家里头他们家经济条件不太好嘛，那会儿放寒暑假，他勤工俭学的时候，去那个温馨园这个餐厅给老板打工，就是在后厨刷碗啊，挣点这个生活费啊，所以呢，他就认准了这地儿了。啊，然后那个，你说请他吃饭，让他随便挑地儿，他还是挑到那儿。然后去了之后呢，他就开始了啊。往常都是以那个后厨刷碗工的形象出现在这个餐厅，这次开始啊，那个以顾客的身份去了，啊，不一样了。然后那个让他随便点。啊，当时点了几个横菜，什么宫保鸡丁啊、鱼香肉丝啊、水煮肉片儿啊，啊，还点了半套烤鸭啊。然后我们俩就吃啊，然后那个吃完了呢，一结账呢，花了300多块钱啊。当时呢，我心里就不痛快，为什么不痛快？其实说白了就是有钱烧的啊，就是觉得吃这一顿饭花300块钱，我都觉得掉价儿。啊，然后我就说少勇哥，瞅你那点出息，啊，让你吃点好的，你就来这儿，啊，你这辈子成不了大事儿。我还数了他一番，啊，然后呢，我们俩就走出去了。走出去了之后呢，少勇哥说买包烟抽，啊，我说那个，我给你买。我说你想抽什么呀？他说他想抽兰溪。什么叫兰溪啊？80后可能知道，那会儿蓝色的希尔顿，啊，希尔顿。就是那会儿有一款美国烟叫希尔顿啊，一般应该卖5块钱一盒吧，在那会儿。后来那个标是红色的，还有一款柔和型啊，是那个就是劲儿少一点的，叫蓝色标，蓝溪6块钱啊。那会儿少勇哥平时都抽点八中南海，然后说这次呢，我也点八中南海那会儿卖4块一盒，说这回咱抽回进口的，抽蓝溪。哎呀，当时我说抽那点出去吧，我说甭抽了啊，我给你买盒3.5吧。然后买了盒3.5给他，然后那个少勇哥当时就已经飘了啊，觉得抽了3.5，觉得太奢了这个事儿啊，太奢了。我说没事，一会儿我再送你一条啊。然后那个他说二手你现在上哪儿弄那么多钱啊？你发达了？我说去。我就把说我说我去马哥，啊，当时我也飘了，我就跟他说我去马哥赢的，啊，他说那你去那地儿那能行吗？那是正经人去的地儿吗？那个，然后就对我批判一番，啊，就是站在道德的高点上批判我了，就说你参与这个赌博行为是不对的，你这么干是不行的，然后什么的，我说这个。当时其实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解释。我说，其实我也不知道我这么做对不对，但是呢，我只不过是不想活在别人给我制定的规矩里啊。就好比我就没上班，为什么不上班呢？就是不想活在别人给你制定的规矩里。其实你仔细琢磨琢磨，人就来这世上活这一回，你好好活这一回，你就按照你自己的想法，你想干嘛就干嘛呗，对不对？你干嘛非得是？去拿自己一辈子去遵守别人给你制定的规矩呢，对不对？其实那会儿我不上班也是觉着，其实按现在的话说，就是说一旦你接受于领工资这种模式了，真的你这辈子就是陷入到一个陷阱里头，就是其实一直就是一个陷阱，就是说教人去好好读书嘛，但是读书学校里又不教人怎么发财，又不教人怎么升官。只教人今后怎么打工，就算你学习再好，你也是个脑力劳动者，也就是用脑子去给人打工的，对吧？
你上一个好点大学什么的，大不了无非就是职高技校或者没学历那帮人一月挣个5、6千，你一月挣个2万，到头了，也就是这样了。吃菜的时候比人多点俩菜，还房贷的时候能比人多还几千块钱，也就这样了。啊，你转变不了命运。其实你就是从性质上来说，你白领跟蓝领是一模一样的，只要是你是个领工资的，你就是性质上就是一样的，只不过就是你比人家多领点而已，啊，但是实际上就是陷入了别人给你制造一个漩涡陷阱，就像，你上了学了，然后接受这个工资收入这种生活模式了，然后贷款买房啊，买车，其实这个贷款买车买房跟那个传销骗局一样啊，现在这个房价就是如同这个击鼓传花，最后一半快到了啊，就最后就是个庞氏骗局吧，就可以算是，这就是少数人给底层人设的一个局。好多人当时觉得这个房子都，对吧？咱就不展开了说了啊。然后就这样啊，但是我这人呢不想那样，因为我老想人生的意义、生命的意义是什么。虽然说去妈个不是件好事，但是最起码我去做了一件我想去做的事儿。其实我真的觉着，怎么说呢，咱就是多说一句啊，就是你就去做你想做的事儿，因为只有你想做的事儿才是指引你活下去的那道光。至于别人怎么说，哪怕是你父母怎么说，那都不一样啊。就是我在，世界在，就是说我活着呢，我存在，这个世界才存在啊。等你哪天嘎了，这世界就不复存在了，对吧？对于你个人来说，因为你嘎了，这世界就算再存在你也看不见了，所以就是你不在了，这世界等同也就不在了。所以好容易来这世界上活这一回，真的，反正我是一直想按照自己的想法去生活啊。然后请他吃完饭，又临走的时候我又给他买了条35啊，给他又撂了2000块钱，我说那个以后有事跟我说啊。当时那会儿虽然说少勇哥比我大3岁啊，然后那个我得叫他一声哥，但是各位，其实这个在中国社会就是这样，你比人大，你光岁数上是哥没有用，但你是要没钱的话，你也大不起来了啊，你也当不成那大哥了啊，你当大哥大姐都是建立在你有钱的基础上。然后回到家，然后开始琢磨着这点钱干什么啊。其实我那会儿真的，然后就是怎么说呢，你一旦要有了钱，尤其它是一笔横财的时候，你一定要用来提升自己，要不然你去拿它去做一个你以前从来没做过的事儿，要不然你去学一个你以前没从来没学过的技能啊，就是拓展自己的知识，拓展自己的眼界，一定要拿这钱来拓展，不要说全吃喝玩乐了啊。当时呢我就决定开餐厅了嘛，啊，开餐厅弄那个，找我一个朋友，他叫亮子，他就是做餐饮的，然后加盟。他那会儿有一个连锁品牌，然后我就去加盟了。啊，投资了有20个 W，啊，然后好歹自己当了个老板，啊，这个但是餐饮这一行它是个勤行，就是说你老得自己盯着。啊，你说我雇好人了，然后我自己每天该干嘛干嘛去，我不管，那不行，那不好使啊，你得自己盯着啊。但是甭管怎么说呢，好说歹说呢，那会儿呢也算是有个自个儿的小生意了。那会儿我身边的朋友很多都是开饭馆，一方面那会儿好来钱，另外一方面这个行业在那个年代门槛低啊，他没有什么技术门槛，你租个门脸房装修一下子，买点设备，雇个厨子什么的，弄点服务员什么的，就能干啊。跟那个上下游产业链，就那个配菜的送菜的什么的给你弄好了就能干，对吧？啊，但是呢这就是说那会儿呢刚开始干，然后那会儿还是跟一个朋友去弄那个京东啊，那会儿就是干京东嘛，京东商城刚开始弄，去卖点东西，啊，就是我那会儿的想法就是搞到钱了，就是不能乱嚷乱花，
你要用来提升自己，要不然你去做一个生意，去把自己升级成一个老板，要不然你去，哪怕是你比如说你是大专学历，然后你去学个大学本科，提升一下学历或者什么什么什么，无论怎么样，你拿这个钱要把自己的人生档次给往上提一下子，不是说买点名牌啊，换辆车那东西那个没有用。那个没有用，我们要研究本质，不是研究表面啊。就是说，解决问题要解决升级自己的本质，升级自己的知识，升级自己认知，而不是升级自个儿这张皮。啊，我买个名牌，或者我买个奔驰、宝马车啥的，那个升级表面是没有用的，要升级自己内在，升级这儿。啊，那会儿就是弄了这些，然后慢慢的呢，这点钱呢就开始。砸的差不多了啊，然后那个怎么说呢？那会儿就是觉着这个来钱呀，做生意来钱还是不如妈祖来钱快啊。当时那会儿给自己定了一个人生目标，就赚怎么着得赚到1000万啊。这个目标当时是我在那个游泳池那躺椅上头去悠哉悠哉的躺的时候就想好了。那就是怎么着，咱也干一个1000万，啊，然后办好那个港澳通行证，啊，打算再去骂个战斗。正所谓一日澳门，终身澳门，啊，其实就是这个道理。你去过一次的话，你就摆脱不了了。决定再去骂个战斗。今天的视频呢，就先给大家说到这儿啊，下个视频我继续给大家讲，拜拜。